吴金华家后门的山坡上传来一阵悉悉索索的声响。我去，天天来，这要是不弄个陷阱，岂不是对不起你？林辉自言自语了一句，转头准备往下走，先回去看看到底是什么东西吸引了这块肉天天来光顾，再根据实际情况决定弄个什么样的陷阱。又听远处一个热情高涨声音的喊道：林辉，又谁喊我？今天什么日子啊？林辉纳闷地循着声往前看，王坤华带着何娟娟、黄秀莲还有一个自己不认识的娇俏少妇一起从大桥头方向的村路上走来。他们怎么来了？林辉从上坡路上下来，站在吴金华家门外等着。林辉，好久不见，有没有想我们啊？一日不见，如隔三秋。你们今天怎么一起过来了？你那天的话不是没说完就走了吗？听你王姐夫说你这几天也比较忙，我就自己过来了。这两个是路上碰到了，非要跟着来的。原来是为了这个事，那林辉心里就有数了。这一大桶，你是刚去赶海回来吗？林辉点了点头。你们吃过早饭了吗？要不要来点海鲜粥？早饭是吃过了，不过你煮粥，我们怎么也要来一碗的。黄秀莲一点都不见外，说完就往林辉家走去。几个人默契的不吱声，看着黄秀莲往前走了一段，看到前方的工地，笑着走回来说道：我怎么忘了，你家房子还没盖好。等房子盖好了，一定请各位来吃一顿。请我吃饭，那感情好啊。黄秀莲笑着应和了，拍拍王坤华的肩膀说道：王姐夫，你这个进度能不能快一点？我都等不及来吃乔迁酒了。这进度还不快，这进度已经是开火车的速度了。林辉运气好，这个把月都没怎么下雨，工时咬得不知道多紧了。要说别的也就算了，至于他的工作进度，那是忍不了一点。那你开飞机吗？工人师傅多安排几个，我也赶着来吃饭了。好吧，好像也不是一点都不能忍。封顶之后就是走电线装修了，我让老刘那边安排一下，看看能不能再分几个人给我。林辉，你们村连电都没有，要电线干什么？国家正在发展，家家户户都有电是早晚的事，没盖房子也就算了，既然盖了，就把这些都先弄好。安文静从屋子里出来，我还以为是听错了，秀莲姐，真的是你们呀？刚好煮早饭呢，我再去加2杯米。安文静笑呵呵地说完，又转头跑回去了。林辉招呼着，把几个人都迎进去。铜壶里的水烧好了，安文静给几个客人泡茶，林辉就在一边处理赶海弄回来的虾蟹。王坤华给几个女同志讲着盖房子的趣事。就是他吗？这么一个年轻小阿弟，居然就能处理好这么多事了，他好厉害哦！你可不能叫人家阿弟哦，他比你还要大几岁，而且人家管我叫姐。按这么算的话，你应该叫林辉叔叔才对。林辉停下手里的动作，茫然地看向黄秀莲。这是我弟弟家的小儿媳，叫美姿。你不要看她说话跟老太婆一样，那是跟她婆婆我弟媳待久了，人家今年才17呢。黄秀莲笑着给林辉和安文静介绍道：这么小啊？安文静惊讶不已。是哦，人家这么小都快要当妈妈了，你们要加油喽。安文静笑了笑，林辉怕她有压力，拿了一只大章鱼过去。你们吃章鱼吗？好新鲜的2大只，我处理一下给你们带回去吧。黄秀莲高兴地点点头，朝何娟娟说道：下次你要是来村里玩，记得叫上我。这么大的章鱼，这个在岸边可不常见，你从哪里抓来的？就海里呗。林辉笑了笑：海里就海里，你怎么看起来心虚虚的样子？有吗？没有的事。林辉呵呵一笑，过去把2只大章鱼都处理好了，找了袋子装起来，拿了过来。林慧红也把粥给煮好了，端了出来，几个人或坐或站，围在一起吃早饭。向美姿吃完了一碗粥，意犹未尽，又不好意思开口：再来一碗吧，锅里还有。稀奇了，这小媳妇最近开始害喜了，平时吃点东西就反胃，逼她吃点就哇哇吐，我都怕她饿到孩子。今天在你家，居然胃口很好，而且没什么反应。过了前3个月就好了，你把小媳妇交给林辉吧，让他帮你养几个月。别说，这主意倒是不错。哈哈哈，我倒是想哦，就是怕文静不肯。啊，我没意见的。这实心眼的傻孩子。何娟娟说完，跟黄秀莲相视一笑。